傅亮為宋公求加贈劉前軍表。臣聞宋賢貞善，王校所先，廉恭儉勞，疑心追遠。故斯分秉策，在勤必記，得之幽冥，沒而未著。故尚書左僕射，前軍將軍神木之，喚自布衣，協助義始，內竭謀尤，外勤書政。默默軍國，心力俱盡。及登用朝遊，允師京畿，呼讚百攜，翼身帶遊。頃用車遠役，居中作汗。苦寧之分，實合朝野。適量局治，動幹之器也。方宣讚聖化，輯弄盛世。字跡未舊，遠而道深。皇恩褒述，班同三事。榮愛既備，重陵已泰。臣服司尋，自兒戲草創。間患微美，外遇既因，內難役戰。事團世故，未有寧遂。臣以寡劣，負荷國重。實乃目之康逸之分。豈為黨言家謀，溢於民聽。若乃中規密務，潛累帷幕。造失軌次，莫見其際。仕格於王朝，公人於視聽者，不可勝記。所以臣力一己，遂克有成。出征入庫，行不辱名。微夫人之左右，未有寧滯其事者矣。禮謙居寡，守之未固。每以及封爵，接心自益絕。所以分高當年，而茅土忽急。夫是永廉，胡寧可昧？為而加贈正師，追因討汝。彼忠貞之烈，不聞於身後。大內所及，永跌於先人。臣契闊團儀，旋觀宗旨。金蘭之分，疑心情感。是以獻期乃懷，報之朝廷。所啟想，合情父愛倡議。